市婚一号院，杨丞琳花边力炸开，被他伤最深。一路经过种种风雨，杨丞琳跟李荣浩靠住奸情度过。回顾杨丞琳的过往情史及多段绯闻名单也好长一串，包括小鬼、袁俊豪、邱泽、白吉胜、贺军翔、李毅、余文乐、朱孝天、张孝全、王阳明及王子等等。对于过去的男人，他曾经坦言没有遗憾，但有后悔。2008年时，杨丞琳曾经接受专访，认了小鬼、阿 Ben、李毅到袁俊豪，对这四个男的都说好话。至于一段不被祝福的恋情，他仅说交往八个月，我和他见面不到十次。而这段说的就是邱泽、